基隆市第四条快捷公车1813D 中山快捷公车在今年三月初通车后，因为碰到疫情高峰，搭乘人数一度下降。不过近期因为疫情趋缓，上下班尖峰时刻还出现接近满车的情况。在立法委员蔡适应协调下，公路总局方面已经同意经营的国王客运七月起在平日再增加往返八班次，总班次也从50班次增加到58班次，方便通勤通学民众搭乘。1813D 是基隆市的第四条快捷公车，也是适应跟右长市长携手所争取的。那当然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有许多的快捷公车都面临减班的问题。在疫情趋缓之后，适应也接到许多民众的反应，希望能够尽速的恢复，所以适应日前也跟1813D 的快捷公车业者沟通增班的问题。那很高兴他们在这个礼拜开始就决定按照适应的要求来推动增班，也让基隆市民在搭乘的时候更加的方便。除了中山快捷公车，蔡适应表示将继续争取其他路线的基隆快捷公车也能适时增班，提升基隆的大众运输量能。针对近期台铁因为疫情而减少往返基隆火车站班次，蔡适应也积极沟通，获得台铁方面回应表示，当疫情趋缓，员工能负荷所有工作时，将紧速恢复增班。台铁的部分是大家最关心的，那适应其实已经不止一次在跟台铁沟通，台铁也表达当疫情趋缓，他们的员工能够负担所有的工作的时候，将会尽速的达到增班。这个部分适应会继续的努力来督促以及推动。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